ESPN 主播已把球后比星星引爆众怒。ESPN 体育频道主播 Douglas Adler 疑似将球后维纳斯·威廉姆斯与星星相比拟，但他否认关于种族歧视的控诉。体育台名嘴 Adler 坚称，他是形容维纳斯采用游击队的战术，而不是将这位七度赢得网球大满贯的球后与大猩猩相比。某些愤怒的球迷表示， Adler 因为本周在澳洲网球公开赛做出的言论被炒鱿鱼，但他讲的真的是网球战术吗？让我们来听听他本人怎么说。 She misses the first serve and Venus is all over her.And you'll see Venus move in and put the gorilla effect on. Charging. 我们是很难判断他究竟是说哪个字啦，毕竟游击队和大猩猩两个词的英文发音一模一样，发音都是 gorilla。 这位59岁的播报员已经道歉，说他只是一时疏忽，选错词来描述维纳斯的球风，但这还是止不住推特网民排山倒海的怒火。纽约时报网球记者 Rothenberg 表示， Adler 的评论太可怕了。当然还有更多人群起表达愤怒。 ESPN 体育台在声明中表示，该主播接下来的职务已被解除。体育评论员皆表示， Adler 应该更注意措辞。那么你觉得这位体育主播得到了应有的教训吗？还是这只是一群正义魔人在鸡蛋里挑骨头呢？以下开放留言。